听觉行走，文化感悟，听世界。您现在正收听的是《听世界》，本节目统筹策划陆明，监制林静，编辑厉爱芬，演绎谢涛，制作阿詹。迎楚国的首都，楚国举行了建国以来最为隆重的国宴。哎，为什么要这么说呢？哎，因为国宴是按照周礼举行的。对于一个南蛮国家来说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就等于是纡尊降贵了。即便是前段时间郑文公来了，也没有享受这样的待遇。那么这一次是谁来呀？谁有那么大的面子啊？是齐孝公还是鲁西公啊？当人们知道这个场面是为了晋国的落魄公子重耳准备的时候，大家都感到惊讶和不理解。好在成王是不需要去理别人理解不理解的。问题是重耳有点恐惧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太隆重了，不敢去啊。重耳真是有点害怕，他怕自己举止不当反而招致祸患。赵衰给重耳壮胆了。公子，想想看，我们流亡这么长时间，小国都不理我们，何况是大国。如今楚王如此看得起，没别的意思，一定是天意了，所以别怕，不要辞让。赵衰通常很少发表意见，看重耳怕得太厉害，忍不住上来安慰。可是我怕我不知道怎么说话呀。重耳还是怕，大道理好说，具体操作就不好掌握喽。哎呀，公子，我不是说过了吗？楚王缺朋友，还缺敌人。你呢，放开点，把楚王当弟兄就行了。啊，对了，想什么说什么，就跟平时跟兄弟们在一起一样。简单说吧，就是做回你自己。胡言老道啊，到现在他知道自己当初的分析都是正确的。好，做回我自己。重耳一咬牙，赶鸭子上架也得上喽。需要注明的是，以这一次国宴为标志，楚国等于宣布自己的文化重归于华夏文化。楚成王用实际行动宣布楚国强势进入了国际主流社会。从那以后，南蛮不再指楚国，而是指楚国以南。跟随文人的脚步，听世界，听世界。楚成王国宴宴请公子重耳一行，楚国自令尹子文以下，基本上政治局常委一级的全数参加。重耳这一边除了跟班小吏之外，十几个心腹兄弟也都参加了。按照周礼，应该怎么宴请客人呢？史书上是没有记载的。那么重耳享受的是什么规格的待遇呢？史记的说法是视诸侯礼待之，国语呢则是酒宴停食旅摆。可能您要问了，怎么楚国开始玩周礼呢？就像一个土包子突然搞了一顿法国大餐，你还觉得他浪漫吗？你觉得他有可能吗？原来呀，讨伐宋国之后，楚国领楚军经过郑国回国，郑文公就给他搞了一个酒宴停食旅摆。楚王觉得挺好，就让人学着回来了，现在是现学现用，热炒热卖。该回答您的问题了，酒宴是什么意思？这酒就是12345678910的酒，宴呢就是奉献的宴。有史以来关于酒宴它的解释很多，众说不一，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，这是最高礼遇。因为按照周礼，九这个数字就是最大的数字。广东人常说九大鬼都没味道啊。九大鬼是什么意思？指的就是无数的美食。而鬼字呢，实际上就是古代装美食用的容器。下次你要说九大鬼来啦，哎，那就是美食来了，而且是数不胜数的美食来了。所以重耳受到的是诸侯的礼遇，甚至可能比诸侯的礼遇还要高，是王的待遇。
与楚成王平起平坐的。回头想想，按照周礼，王为九，诸侯为七，公子及卿大夫为五，也就是说按重耳的级别应当呢是五县。另外一个佐证是郑文公当初是以九县来招待楚成王的，那肯定就是王的规格了。受宠若惊啊，对于流亡在外的公子重耳来说，只能用受宠若惊来形容了。如果在这个时候感激涕零，表达忠心，那是顺理成章的事情。可是重耳没有，他记得胡衍的那句话：做回你自己，让生命的空间延伸，听世界。重耳坦然自若，举止得当，言辞之间既表示感谢和敬重，又不卑躬屈膝。一帮子晋国人看得直发呆呀，没想到重耳发挥得如此出色。胡衍在旁边暗暗偷笑，心说这小兔子啊，还真沉得住气呢。楚国人也看得发呆，想不到这个晋国公子如此沉稳大气，面对楚王应对玉如不卑不亢。子文暗暗赞叹，心说哎呀，这辈子就没见过这样的人，太牛了。大将陈德臣一脸的阴沉，他也看出来了，对面这帮晋国人才是楚国将来真正的对手。酒酣肉饱，大家都放开了腮帮子，喝得高兴，聊得愉快。楚成王的心情只能用无限好来形容，他太喜欢重耳了，太喜欢对面这帮晋国人了，多少年了也没有这一种朋友在一起放开了聊天的感觉。喝着喝着，楚成王突然问起一个很好玩的问题：公子，如果有一天你毁了晋国，成了国君，你怎样报答我呀？楚王微笑着问。此问一出，全场静默。这是一个无比刁钻的问题，就像你的女朋友问你，她和你妈同时掉到河里，你先救谁呀？怎么回答呀？是没有标准答案的。每个人都盯着重耳，整个晚上他的表现堪称完美，但是这个问题答不好，整个晚上的表现都要泡汤。晋国人很紧张，楚国人都幸灾乐祸，等着看笑话呢。那么重耳是怎么回答这个问题的呢？我们留在下次再说。既然生活那么空洞，好像突然间失重。既然生活那么空洞，好像突然间失重。开了冰箱，吹凉风，坐地上把食物都。既然不轻松，是要暂时松松手，世界暂时少一个我。
睡个够晚。